喂，喂，你咋哭了？我没哭，更谁呢你？说了我没哭。你怎么了？磕着了碰着了，还是谁欺负你了？没有，看电影看哭了，太感人了。不哭了，不哭了，赶紧回来吧，外边冷。我找不着地儿了。我也不知道我在哪儿。别哭了，我还没吃饭呢。你就站那不动，给我发个定位，我来接你去吃饭。